这是假的。不可能是假的，我看没看？现在仿真技术做的这么好了吗？这个是反而挺好看的。方便脱下来让我看一下吗？啊，来，你放这儿，让我看一下。哇，你这个怎么可能呢？我拿到手上的感觉都不一样，简单看一下都知道了。你这个是真的没问题。你看一下啊，你这个天然的这个晶体结构，翡翠晶体的结构是很正常的，对的。而且呢，里面这个棉也是正常的。你看一下啊，表面这个玻璃光泽也是对的。你看你这条色带从头到脚贯穿到底，也是这个巧雕，而且呢，这个雕工不错。你这个市场价值啊，要看到起码将近20万呢。你这个没错的，我再给你仔细看一下。怎么可能？我老婆都把钱给我，她怎么还有钱买这个？会不会是私房钱啊？不可能的，她哪里还有私房钱呢？她之前还问她亲戚借了很多钱让我去还债的，她盼着我东山再起的。你看哈，你这个牌子真不错，你看透手感这么强，哎，你这个好好收好。我跟你讲，你这个老婆呢是一个好老婆，你这个翡翠呢也是一个好翡翠，共同荣华富贵的夫妻我见多了，但是呢能够风雨同舟患难与共的，我真的是觉得挺难得的。你像你这种啊，就是天然的这种好风水，无形中的好风水，你一定能够东山再起的。来，把它收好。好。